者吴俊峰台南报道。台南市消防局第五大队今天举办119圈岛活动，比照冬令营队的模式设计系列的体验课程，让学童们在寓教于乐中扎根正确的逃生避难等意识。这次还全新推出灭火英雄竞赛，邀请大人小孩一起参加，亲子携手闯关，强化安全观念。这场消防圈岛在关庙区山西宫前举行，除了体验课程之外，还有住宅用火灾警报器的安装推广，内容多样，吸引近千名大小朋友参加，气氛热烈。这场宣导动员了关庙、贵人、宝溪、仁德、文简等分队所规划的学习课程，包含云梯车、救助器材、绳索横渡等体验，还有 CPR 操作，相当实用。而灭火英雄的竞赛是由亲子共同进行，消防衣着装后模拟灾难现场，场中的低姿势爬行，还有苗子涉水一气呵成的体验，让大人小孩在闯关过程中可以有更多收获。